哎呀，这声音悦耳悠扬啊！五只小猫一起喝奶的声音，以前不喝奶的老四也喝了。哼，五环之歌，五只小奶猫喝奶的动静挺大呀，再听听。老治愈了。要有个话筒收声，那喝起奶来像千军万马走过似的。嘿嘿，这还能看出谁是谁了吗？老二最明显，金灿灿，这是金顶顶，这是脑瓜门上有块黄的，这是爪爪哈，这是金爪爪，金微微，金兜兜，金兜兜体格也不小啊。他，你别看人家最不吃喝奶的，体格老好了。之前他都不吃肉不喝奶，现在可能跟妈妈也混不下去了，妈妈也没奶了。人家哥哥姐姐都在那个喝鲜奶的时候，他就还喝母乳，所以他体格胖。嗯，都先喝完了。哎呀，像小偶像似的，嗯，灿灿喝完了，顶顶喝完了，微微喝完了，哎呀，兜兜喝完了，还第一个喝完呢，打嗝呢，找着，哎呀，这谁呀？顶顶又要喝呀？啊，找着是没喝完呢，哎呦，这喝的，你瞅下边胡子都拔丝了。这先舔一舔啊，瞅啥呢都，还能喝再喝点儿，喝不了妈妈该喝了。看看孩子们喝完了，妈妈才去喝。你再给妈妈们倒一点。里面还有。还有。五只。呀，找着你不会喝完就去睡觉去了吧？就钻到底下去。老是特立独行的，自己找一个地方睡觉，和这个色彩的四只小猫不太合群似的。还挠啊，喝完了别嫌弃。哎呦呦呦呦呦呦呦。头一次看你们五个睡，都睡在上面，挤不下了吧？你挤掉俩了是不？灿灿，你是怎么掉来的？找着在那，基本上没法躺下，就在那扶着那个沙发的扶手，在那趴着。哎呀，姿势也比较优雅呀。那谁还在后面睡得那么香，老几呀，老四还在睡呢。哎呦，灿灿呐，嘿嘿，来嘛，灿灿。看着还开始粘人了呢，你看，让老三占了不？灿灿，你就没有睡觉地方了？嘿嘿，你找着那个小造型啊，拿捏的死死的。咦，灿灿，你干啥呀？嗯？顶顶，顶顶，顶顶。嘘，我以为你答应我呢，结果打个哈欠。色神戴这个圈是因为色神最近老挠自己脸，跟脸都挠破了，长好了又挠破，
反复好几次，所以不让它再挠了，就给它带个这个么个圈儿。可能和他妈打架打破了，完了秸秆，完了刺挠又挠，来回的挠。这几天跟他妈挺好，是不？这两天没打架了，反正基本也不用喂奶了。也不打架了，互不干涉了。没有摊牌任务了。哎呦，老大，你咬找着耳朵，完了，老四都做噩梦了。咬耳朵，老大，你冒充泰森，找着这回能伸开腿了吧？这家伙给你逼的，抱着扶手睡觉啊！